好多人嫁他不用。哦，人家喜欢他，但是他不要人家。他不要。据说做了很多善事，是吧？做了说这是他是打工啊，他那时候他年轻是20、30、40那时候，他都没靠挖煤呀。深山常奇人，眼前这座悬崖孤峰之巅的奇怪房子，既非庙宇，也非道观，竟是一个独身男子的家。这不禁让人好奇，在如此险峻的危崖，空手爬上去都很困难，建房材料是怎样搬上去的呢？崖顶方寸之地，四面都是深不见底的峭壁，房子又是如何建成的呢？金庸笔下武侠人物谢烟客独居摩天崖，而现实生活中到底是怎样的奇人？为何要把家安在这么危险又远离人群的地方呢？男子孤身一人隐居崖顶30多年，他究竟是怎样生活的呢？这里是位于神秘湘西吕东山腹地的金洛河村，这是一个极其偏僻的古老苗寨，村子被群山合围，一条叫金洛河的溪流穿村而过。因为地理位置的原因，这里虽然风景秀丽，却相对闭塞，曾经鲜少为外人所知。而我们的主人公深山奇人石发荣，正是生于此，长于此。然而令人难以置信的是，他虽然出身普通农家，一生从未大富大贵，却在后半生30多年的时间里，不仅手扛肩挑，徒手在崖顶打造出了空中家园，更在金洛河上架起了14座石拱桥，在村里铺上了1000米石板路，为村民们建起了一座5.5千瓦的水电站，还有一座90立方米的蓄水池。村民还说，山上的凉亭、河边的12生肖石雕也都是他修的。然而谁能想到，村子里别人都是娶妻生子，儿孙满堂，他却至死都是孑然一身。他毕生的唯一梦想，就是把家乡建成一个世外桃源般的旅游地，让更多的人来到这里，让乡亲们能过上好日子。石发荣的善良和勤劳声名远播，有很多女人倾慕他，想嫁给他，却都被他一一拒绝。终其一生，他也没有娶妻生子。不幸的是，2023年76岁的石发荣悄然离开了人世，人们是在吕东山最高峰山洞中发现他的。如今这座山巅上的房子已经没有人居住了，但是房子里老人生前用过的家具、生活用品都还原样保留着。今天我们就来到金洛河村，爬上石发荣住过的崖顶小屋，揭秘这位深山奇人的真实生活吧。大家好，我们从保定城区弯弯绕绕开了将近2个小时的山路呢，终于到了这个偏僻的小山村金洛河村。石发荣老人在山顶上修建的房子就在这个地方。下面跟着我带你们进村一探究竟。走！哇，这个村庄的风景好秀丽呀！你们看，青山绿水，廊桥，还有苗族的小院落，太漂亮了。这条贯穿村庄的道路也是非常的整洁刚才问了村民说石发荣老人的山顶小屋就在这条路快到尽头的地方，我们过去瞧一瞧。哇，这一段的风景真的是特别的好。你们看，这里有一座塔一样的东西，这个塔的顶部像是应该是他们苗族的这种神像吧，这神像有3面，然后下面呢写着指路明灯。这边呢有一块功德碑，功德碑的旁边竟然还有一尊像呢，是姜太公钓鱼，子牙垂钓。这边呢还有一座廊桥，512桥。这座廊桥十分的雅致那你敢相信吗？廊桥还有那边的塔，这些呢都是石发荣老人发动这边的村民集体捐款建造起来的。
功德碑上面记载的就是当时捐款的一个情况。前面啊，我看到还有一尊塑像，不知道是谁的塑像。我又在河岸旁边找到了一只鸡啊，你们看，呀，这个鸡上有点长草了，然后下面呢还写着四行字。5更4点鸡三叫，引动龙神出宫门。这是个啥意思？你们懂吗？哎，在那个功德碑的背面还有字呢。有人讲说因果经，生生世世得聪明，一些很有哲理性的话呀。不过咱也听不懂啊，看不懂。这里也是写满了字。有点淡了，看不清楚了，说明这个老人呀，他是思想每天考虑的问题其实很多呀。这里有2块牌子啊，上面呢是金洛河的介绍。金洛河它是一条苗家的母亲河呀。下面呢还有一个妙祖心声啊，人生轮回走一时，看破人间冷暖日，愿做景区孺子牛，不计得失也风流，爱民之心做陪伴，一世不会再孤游。这不就是石发荣老人的心声吗？这里到处都是老人的痕迹啊，各方来宾看不清了，后面大概的意思呢，就是说希望你们游客呢能够爱护山上的山山水水，然后呢也祝你们玩得开心。然后最后呢有一行非常重要啊，梦想成真，老人的梦想成真，然后呢我们大家游客的梦想成真。你看这里呢有它的落款，华云山赤径楼。这个赤径楼啊，就是山顶上老人的家，他给自己取了个名字呢，叫赤径楼。所以这个落款就很明显能够看出这是老人的手迹。这个是2004年2月7号的时候所写的。哇，看到了没有？那栋房子就在眼前的这座孤峰上面。村民们种了很多庄稼啊，你们看这些植物，你们都认识吗？我走在这里啊，感觉到空气特别的顺畅，特别的清新，太舒服了。好了，现在我们要开始爬山了，爬上那座山峰，看看呢，这些路也确实是不太好走的。看，石块铺成的，但是那个石块呢也比较窄，然后呢也比较陡，不太好走。旁边呢杂草丛生，看样子这个路并不经常有人走哎。看见没有，上山的路上啊放了2个垃圾桶，这个呢也是当年老人在这里布置的。这山上一路上应该还有很多这样的垃圾桶。那么当年老人呢就是想把这儿打造成一个很漂亮的景区。你看他还非常的贴心，在这棵树上面还挂了一个小心安全。但是前面2个字啊，因为日子长了已经破掉了。因为老人呢如今已经过世了，所以也没有人来维修了。你们看我此时脚下的路，蜿蜒曲折啊，都是这样的石块铺成的。
这个石块挺厚的，你看，足足有20公分的厚度啊。那当初呢，就是为了建这个路啊，老人是亲手一块一块的搬上来，搬到这个悬崖上面，非常的不容易啊。这路上的每一块砖呢，都凝结着老人的血汗呢，也真是佩服他的恒心和毅力。据说老人从上个世纪70年代起呢，就开始修这座山顶上的房子，包括修路、修房子啊，边修边住啊，大概修了20-30年吧，才修成的。全部用的是他打工打来的钱，环境确实是非常好的。在这儿呢有座小屋，这个小屋呢是一座小庙，这个小庙也是老人当年修的。挂了红色的灯笼，但是现在呢，这个灯笼呢，因为风吹雨打，已经上面长满青苔，也已经有点破损了。看看这座小庙，看看小庙门口呢写了一副对联：地可发千祥，土能生万物。横批是周济万民。从老人留下的这些字迹可以看出来呢，老人他心里啊，真的是一直都装着老百姓，装着这边的村民啊。我们进小庙里面看一下啊，正中间呢有3尊佛像，这一尊是福神，中间这一尊是庙神，然后左边这一尊呢是财神。在3尊神像的下面呢，还有一位，这个是不是土地公公呀？但是呢，很奇怪哦，就只有土地公公一个人。一般的话呢，土地公公都是跟土地婆婆在一起的。右手边呢，你们看还有一尊弥勒和尚吧，大肚能容容天下难容之事。而在另一边呢，另一侧呢，这一位长得像是唐僧的，据说呢是地藏王菩萨。这一尊菩萨的手上还挂了一条毛巾哦，这不知是谁给挂的。然后在这座小庙的左右两侧呢，是有对联的。这一边是焚香一柱通天成，这边是香烟渺渺敬佛神，也是手写的字迹。虽然呢小庙看上去非常简陋，但是老人可以说是用足了心思啊。你们看，在左右两侧呢各放了一把这样的凳子，可以供人们就是休息坐，非常非常的贴心。好，我们现在离开小庙，继续往前走。我现在呢，相当于就是走在一面靠山体，一面呢是靠悬崖。在这个悬崖底下呢，我还听到了溪流的声音。所以说，这个山上面啊，金洛河村的话，这个水是非常丰富的啊，水系非常发达。哎，在这边的崖壁底下还安装了一个秋千，哎，看见没有？但是呢，这个秋千啊，因为日年久失修的话呢，不太可能有点腐蚀了，这个我是不太敢往上坐。你们看这面崖壁，现在还在滴着水，今天没有下雨，它还在滴着水。前面的路呢，它就是沿着这面崖壁的一条陡峭的小路啊，走起来看呢还是有一定难度的。我得
聚精会神一点走山路。你们看这个路的话，有的呢因为没有修缮呀，有点破损了，所以我现在我也不方便拍摄，我还是聚精会神的专心的去走这条路吧，否则可能会有危险。右边因为就是悬崖了啊，爬了将近1刻钟这样了，好累啊！你们看前面的路又陡又窄，足足有70、80度的这个坡度，走上去挺不容易的。我在这儿歇一歇，你看是十分贴心啊，在这儿有专门就是这样几块石头垒砌起来的，供人们休息的这样一个地方。走吧走吧。我走得气喘吁吁啊，我真是难以想象啊，当年老人他真的是如何在这里修出这样一条路，然后建起这样一座房子的，都是靠他自己亲手搞的，太不容易了，真的是。房子就在这里了，你们看见没有？这里是石台子，是干啥用的嘞？这是一个水泥的门楼，我感觉呢建的就像是一座山门似的。这个上面写着“赤径楼”，有一副对联啊：“天上万星北斗明，地下百色刺为仙。”啥意思啊？有点高深莫测啊，不是像我这种凡夫俗子能理解了的。走，我上去看一看。那边还有个茅厕，我们上来。这个水泥房子啊，是老人这个房子的最底下的一层了。我看里面放了一些柴火，还有那种水管。这柴火应该是做饭烧火用的吧。从这边呢可以通往更高处啊，哇好陡呀，往上面那2层的话就更陡了呀。你们看这边还有一个平台，这个平台呢其实就是刚才我们看的那栋楼的屋顶。一路上我们看到这根水管呀，伴着我们一路上来的啊，这个应该是一个住在上面的一个水源了。这个护栏的砖呢，旁边的这个砖你看是可以抖动的，所以它并不是太牢固啊。所以如果要走到这边的话，你们还是要注意一下，因为在这个护墙外面啊，就是深渊了，看见没？那边就是深渊了。这下去可没命了。再让你们看一下，这上面房子它是建在什么样的地基上面？你看，峭壁，刀削一般的峭壁，真的是孤峰峭壁啊！你们看，眼前像堡垒、像碉堡一样的房子，这下面好多应该都是就地取材的，它的地基啊什么的。但是呢，这垒砌上去的水泥块啊什么，应该全部都是一块一块从山脚底下搬上去的，太不容易了。上来了，我终于手脚并用的上来了。我给你们看一下刚才来时之路啊，太可怕了。它整条路啊，就是在这条窄窄的山脊之上爬上来了。你们看，这边这扇木板里面呢是老人当年的卧室，现在呢是门锁着啊。你们看他的卧室门口的这块平地，很窄的一块，半夜如果想上个厕所呀，那还得提上点精神，要不然一脚踩空就踩到那个平台外面下去了就。这右手边这边呢是
应该是一个正堂吧。我上去，哎呀，这个地已经被老人走的油光水滑的了。哦，楼梯上来这一块呢，有一个大大的相框啊，上面应该是老人的一些生活照片。小桌子上面放了一台电饭煲。然后这边呢有个挺古老的柜子，奇怪的是这个柜子竟然如今呢是上了锁的，放了老人生前的那些重要的财物的吧，也许是老人用的调料还在。哦，这里有一个就是稳压器一样的东西，这是它的砧板。然后下面呢有水桶和罐罐。在正堂的正中间啊，有一个佛龛，佛龛里面供奉的这位应该是观世音娘娘吧，是用木头所雕的啊，也是栩栩如生的。观世音菩萨手里还拿着一把拂尘，拂尘的话，现在风大，山顶上风大，随风飘动。这边呢，这一尊应该是财神爷，财源滚滚。这边是一个布袋和尚，底下是一个力士举着这张桌子。这个我在以前都没有看到过啊，是不是他们当地苗家的一个特有的东西啊？但是呢，在这个力士的胸口竟然插了一个钢钉，这啥意思？有没有特别的意思呢？在佛龛的底下呢，还放了好多的书。看起来啊，老人的话，他是当年是非常也是很爱看书的啊。他的那些思想啊，可以说有可能应该是从这些书里面得来的。这里还有呢，就是一张拜垫，可以看出来老人对于佛教啊还是比较信奉的。这边呢有几根长条凳，一个火炉，因为到了冬天啊，这个地方山顶上可想而知是非常冷的。可以看出来老人呢有的时候可能还会有朋友什么的来坐坐。堂屋整体看狭小、低矮、简陋，而且漏风，但靠一双手在绝壁上建起来已经很不容易了。好，我们下面过正堂到他的院子里面去看一下。这个院子真正是一个空中花园呀。这边呢放了一张木头的桌子，圆形的啊。这下面的一圈的凳子呢也是圆形的啊，这里可以容得下10来个人吃饭喝茶呢。能够在这样的地方喝茶，然后聊聊天，那也是非常舒服的。桌子旁边是一棵大树啊，应该这个是松树还是柏树了？哇，这棵树长得好高哦，不知道先有的房子还是先有的树。人已经走了，但是树还在。老人呢，可以说是一个非常浪漫的人，他打造的假山、远景，这是不是太湖石运过来做的一座假山了？如今这个水管啊还在流水。站在这个院子里啊，视野是非常的开阔。这边呢就是金洛河村，这一边呢就是村民们所种的田地。有人会问，这山顶之上有没有厕所啊？告诉你们有的，在卧室对面的这个回廊，露天的走廊上面，看这里有个简陋的小厕所，里面应该也是可以洗澡的。上完厕所的路啊，走起来心有点慌，就在悬崖边上。幸亏还有护栏，但是这个护栏呢，现在已经是有点腐朽了的。那一定有人会问了，老人为什么会把家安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呢？山顶上面呢，又不好见，生活呢又不方便，是不是？那据说呢，当年啊，他年轻的时候在四川挖煤的时候，去
峨眉山游览，受到了这个峨眉山的启发，而有了这样的想法。那他修路建房搭桥，钱又从哪里来呢？他又为何宁愿孤独一生，不娶妻生子呢？山下的村民这样告诉我们：修路建桥，钱从哪里来了？他是打工啊，他那时他年轻是20、30、40那时候，他都煤矿挖煤呀。挖煤啊，挖煤、敲煤啊、掏煤啊，带钱了他就来建设这个啊。就说他的一辈子都没结过婚是吧？没结，不要，他人家原来人家希望他勤快啊，希望他自贷款，人家他不肯，他说我不要，他跟他妈说，你不要媳妇了，他有3兄弟嘛，3兄弟就是他没有结婚，2个兄弟结婚，他是老大嘛。他妈妈说你要结婚了，他说我不结婚，我难结。我看人家吵架那个婆媳吵架那个，我怕了妈。他说你不要叫我结婚了。你看这2水我都嫁到家里了。我都买那个说好的是热水器啊，还有那个电保饭啊，还有吵架那个什么油饭器啊，就送你了，也不要财了。不要那个你自在，你要那个了，人家和你吵了，我就操心了。原来是这样，原来是这样，就有好多人家他不用。石发荣当年插在崖顶小屋上的彩旗早已褪色，小屋空置已久。这位出身山野的奇人，怀揣着一生的梦想，有信仰，有爱，更有坚守。他无惧世间清冷，独守着悬崖岁月。如今故人已成仙鹤去，悬崖空余赤尽楼。大山记得他一生的孤勇与善良。